我叫板娘小薇，一名幸存者。上期视频当中呢，咱们见识了传说中的干王之王，对吧？说实话，看完人家的账号之后，老娘我是备受打击啊，所以我决定要洗洗心革面，奋发图强，重新做人，每天坚持在明之后里打卡上班，努力争取做一个勤劳的人啊，不对，是勤劳的干。嗯，于是，在礼拜天的时候呢，我是脸没洗，牙没刷，门没出的，在游戏里干了整整一天。哦，执行任务全部做完，八大副本全部通关，铁手巡逻一样没落，特彩物品全部挖完，干的我是眼冒金星，手脚抽筋，差点玩完啊！好了好了，开玩笑啊！说实话，我并不提倡大家这么去玩游戏啊，咱也不用羡慕别人的等级和装备，游戏嘛，还是以休闲和开心为主，你们说对吧？除非这游戏真的是你的工作，否则真心没必要那么干，因为你要真把它当做班来上的话啊，那是真的很累的。这其中的感受，我是比任何人都深有感触的。好了，不说这个了，下面咱们还是来聊点别的吧。话说这个周末呢，老娘我不仅体验了甘地的生活，而且我还体验了一回做垂直起降机的刺激，你敢信？本来呢，我升到18装啦，装备也换了，这周就想着去开荒控制大楼的。之前你们不是说这副本多难多难吗？啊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在去之前我都做好了被虐的准备了。可结果呢，组好队伍之后我就傻眼了。哇！看看这队伍配置，你妹的，这个区最顶级的两个大佬全在我队伍里面啊，你敢信？然后进到副本里面之后呢，果不其然，我是一点游戏体验都没有啊，你妹的！话说你们是不知道打这个副本我是有多舒服啊，整个过程我就做两件事情，一个是跟着跑，一个是被瞬秒。哼，你说难受不难受？ What？ 找微信打罗丁的时候基本上没什么怪可以打，即使清小怪我也没表现的机会，所以可不是一路跟着跑嘛。嗯，然后好不容易见到第一个 boss 了吧，我本想着出点力也打点伤害的，可你妹的，谁知道这货一脚就给我踢空血了，你敢信？然后还没等我爬起来呢， boss 就被打死了，你说气不气？到了天台之后啊，那就更不用说了，人家在那打 boss， 我是被 boss 一口痰直接吐倒地。然后我就只能静静地躺在那里看着天空，默默地哼上一句哦，亲爱，我怎么会看见明台湾。你们说此情此景，我除了哼歌我还能做什么？我能怎么办？我也很绝望的好吗？不过让我惊喜的是，虽然我是在划水是不错，但是完全没有影响到我身上浓浓的欧气，因为打完最终 boss 之后，他竟然出了个紫箱子，你敢信？而且不仅如此，我的喵居然还开出了枪口，你说溜不溜？当然啦，有句俗话说得好啊，上帝为你打开一扇窗，肯定也会为你关上一扇门。没错，这枪口确实是枪口，但他喵却是个重型枪口。哎，你说难受不难受？得，这我也能接受，毕竟我划水了，白嫖了个枪手也还可以了，对吧？可你们是不知道，这只是我噩梦的开始，因为接下来我打牢狱开到的是重型瞄具，高校证书又开到了一个重型枪口，外加一个重型枪托，死活是跟这个重型过不去了，你说气不气？得，我算是看明白了，原来啊，这一直白嫖的话是会遭到报应的，所以你们懂了吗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。